来关心天气，受到低压带影响，咱台湾各地头过道都要注意雷公雨。下暗西南部嘛要注意向拼落来大阵雨。气象署是针对双北市、花莲、有屏东发高温警讯，提醒咱的观众朋友都要注意夜日加食水，莫着沙。另外，伫咧日本的东南边海面，受一粒风台玛利亚形成，加在是袂直接影响台湾。台北市中昼天气稍热，气象署针对双北市、花莲、屏东发布高温资讯。另外，台湾当咧低压界的西边，附近分批地区台湾的水汽有较高，民众要注意过头的雷公雨。车北暗时到车九，西南部沿海地区更加要注意短时间内的大水雨。午后在比较偏山区的地方，要留意会有比较大雷雨的一个现象产生。那另外就是在中南部地区可能在整天都是有断断续续有短暂阵雨，甚至是雷雨的现象尤其是今天晚上、明天清晨到明天上午这段时间可能累积的降雨就有机会来到短时豪雨的一个标准。另外，车北半暝2点，日本东南边海面上的热带性低气压已经结做今年第5号风台玛利亚，估计对台湾并无影响。不过，休热期间真侪民众会出国佚佗，气象署提醒，最近要飞到日本的民众要注意。偏北移动的过程之中，可能在大概13号左右，其实会有一个稍微向西的一个分量。那这时候可能在强度上面，大概就是轻度台风的下限，或甚至可能会减弱到热带性低气压。不过在这个时候，可能是比较接近在日本本岛比较北侧的一个区域所以13号前后，可能若是要前往日本，在东京北方这个区域的话，可能就要留意一下这个台风的一个动态。虽然风台对台湾并无影响，但是因为低压界，台湾的天气也是无稳定，尤其中南部暗时开始，就要注意短时间内的大水雨。另外，无落雨的时，各地天气湿搁热，估计北部地区温度通达到36度。气象署也提醒民众要做好防晒准备。记者郭文林、玉凯台北报道。